以保存。说实话， M9 并不是让大部分人满意的一款手枪。M9 手枪自从装备美军以后，一直以来都受到各种诟病。确实， M9 手枪伴随美军在中东征战时，曾多次爆出因为不知何故的卡壳。而在1989年的时候，甚至出现了 M9 手枪在射击时套筒断裂，打伤射手的严重故障。如果 M9 手枪真的如此低劣，那么美军为什么当初要用 M9 手枪取代经典的 M1911 手枪呢？ M9 手枪的出现要从1977年说起，当时的美国空军装备的主要是 M1911A1 手枪与38口径的 M15 转轮手枪，其中 M1911A1 手枪的保有量是最大的，有几十万支。但是由于美军当时已经有多年没有采购过新手枪了，几乎所有的 M1911A1 手枪已经略显老旧，几乎都被翻新过一次以上。而38口径的 M15 转轮手枪则因为其威力太小，而且载弹量不高，甚至出现过不明原因的炸膛，故不太受美军士兵的欢迎。使用 M1911 手枪的美国士兵，1978年美军对正在服役的所有手枪进行了一次大检查。不查不知道，这次检查中调查人员发现所有手枪中有 27% 的手枪都无法正常使用。不仅如此，美军服役中的几十万支手枪的种类就达到了20多种。这已经严重拖累了美军的后勤补给。在这种情况下，美军为了简化后勤，打算采用一种新型的9毫米口径手枪。作为美军的下一代手枪，为什么要采用9毫米口径而不是传统的45或者38口径呢？这是因为根据美国 I75 的兵工厂的研究，实际上 45ACP 自动手枪但与9毫米巴拉贝鲁姆手枪弹杀伤力相近，但是9毫米巴拉贝鲁姆手枪弹却比45ACP 要轻巧得多，而且在北约的中也有很多国家在使用这种手枪弹。于是美军认为下一代自动手枪应当选用9毫米口径，而放弃传统的 45ACP。 即将美国空军试验的 92S1 匆忙中把弹匣夹损改到扳机护圈，后握把上仍然能看到原来弹匣夹损。1979年新一代美军手枪的选型正式开始了，一共有11支手枪参加了测试，其中参选的有9支手枪，而 M1911A1 手枪和 M1 转轮手枪作为对照组参加了测试。这9支手枪分别为德国 HK 的 P9S 与 VP70 手枪、比利时 FN 的 GP35、FNDAF 手枪、意大利博莱塔的 92S1 手枪、美国史密斯韦森的 M459 手枪以及美国科尔特公司的 SSB 手枪。进行快速更换弹匣试验的 92S1 经过了重重选拔，最后博莱塔 92S1 手枪与史密斯韦森 M459 手枪通过了测试，被认为符合军方的要求。之后这两款手枪又进行了一系列的比拼，之后博莱塔 92S1 的综合性能最为优异，被认为可以作为美军的下一代自动手枪。但是博莱塔 92S1 手枪就这样赢得美军的订单了吗？这显然没有，不久之后还有两场更艰难的测试等着他。几款手枪的25码精度测试成绩， M1911 的射击成绩倒数第一。回到上面，当博莱塔 92S1 手枪通过了测试之后，美国陆军却不乐意了。美国陆军一直使用的是 M1911A1 手枪，早已经习惯了 M1911A1 那样的操作方式与看上去的大威力。上了也曾提到过，经过测试9毫米手枪弹的杀伤量并不比 45ACP 要弱，但是由于 45ACP 的口径较大，在直观上来看 45ACP 的威力要比9毫米巴拉贝鲁姆手枪弹大。美国陆军认为采购新的 M1911A1 或者将现有的 M1911A1
改为9毫米口径将会是更经济的选择。于是他们找了几条理由来反对空军主导的这次手枪选型。第一，就是在手枪可靠性测试中，选用的泥浆配方不符合标准，类型与陆军的测试泥浆不同。第二，就是参与测试的 M1911 手枪是从军队中随机抽选出来的老旧款。没人知道在测试之前这支枪已经用过多少年，打过多少发子弹了，整体已经磨损严重，而用崭新的手枪与一支旧枪对比，这显然是不公平的。不过这条理由的确算说得过去，但打脸的是陆军自己在之后的测试中也是用的从军队中随机抽取的 M1911A1， 最终1981年陆军接管了之前空军主导的手枪选型，并重新开始选型。这次选型的规模比较小，但是出现了一个新面孔，西格绍尔公司的 P226 手枪。除了这支手枪之外，还有博莱塔公司 92S1 的 92SB 手枪， HK 公司 P7 的改进型 P7A10 手枪，史密斯韦森公司 M459 的改进型 M459A 手枪，西格绍尔公司的 P226 手枪。这次手枪选型的参选手枪基本上都是上次测试中性能比较优秀的手枪，而且还降低了一些方面的性能要求。但是令人惊讶的是，1982年年初陆军宣布以上参选的四支手枪均未通过测试。没错，我只想要 M1911， 与此同时陆军也没有公布测试数据，并且表示这些数据有竞争敏感性。这次瞎胡闹一样的测试激怒了很多军方人士与武器厂商，在1986年各大武器厂商甚至起诉了美国陆军，认为陆军的这次测试使得他们的信誉受到了极大的损害。最后陆军被迫公布了测试数据，在可靠性测试中，博莱塔 92SB 手枪在美国陆军手里故障率达到了惊人的 6.3， 是故障率最高的一支手枪。不仅仅是博莱塔 92SB， 其他公司的手枪故障率最高也不过千分之 3.41， 这是完全不符合逻辑的。因为1984年第二次测试中，西格绍尔公司的 P226 手枪的故障率最低，仅有千分之 0.35， 而博莱塔公司的 92SB 的改进型 92SBF 的故障率第二低，也仅有千分之 0.57， 这完全说明1981年的测试完全是瞎搞。那么为什么陆军要这么做呢？有这么两种说法。一种是在60年代的时候，同样是空军主导采购了 M16 步枪，迫使陆军也跟着采购了 XM1611 步枪，陆军在轻武器方面的权威受到了挑战。而另一种则是陆军高层与科尔特公司有见不得人的 PY 交易。因为在测试结束之后不久，科尔特公司在政府部门尚未提出要求的情况下，主动递交了一份建议书，建议将现有的 M1911A1 手枪全部改为9毫米口径，而且报价相当低。这样一来，科尔特公司就能继续做军方的导弹生意，而陆军就能继续使用自己心爱的 M1911 了。你老婆 M1911，当然具体是什么原因我们不得而知。不过陆军尽管把参加测试的四支手枪都给淘汰了却是不争的事实，陆军还幻想着这样就能继续用 M1911A1 手枪了。不过嘛，想象是美好的，现实是残酷的。武器厂商开始游说国会老爷们，成功的停掉了采购 45ACP 的拨款。在大是大非面前，陆军终于搞清楚了自己三等人的地位，天大地大，国会老爷们最大。于是1984年陆军终于正儿八经的搞了第二次手枪选型。在这次选型中，除了1981年参选的四支手枪之外，1979年的科尔特 SSB 手枪与 FN 公司的 DA 手枪也参加了测试。不仅如此，斯泰尔公司的 TB 手枪、瓦尔特公司的 P88 手枪也参加了这次测试。当然 M1911A1 手枪
同样还是作为对照组参加了测试，而且依然是从军队中随机抽取的二手 M1911。在这次测试中，布莱特 92SBF 手枪和西格绍尔 P226 手枪的综合性能最好，均达到了美军的要求。综合来说， P226 手枪的性能甚至比 92SBF 还要高一些，特别在故障率与可靠性这一块，基本上都是最好的。但是这时候又有一个具有争议的地方出现了。在1981年，博莱塔 92SB 手枪的单日报价为207美元，而 P226 的单日报价为 225.69 美元，两者差距不算很大。但是在1984年的手枪测试之后，博莱塔公司的单日手枪报价突然降低到了 178.5 美元，虽然在个体上的差异不多，也就仅仅相差了几十美元而已，但是军队需要采购的是共计31万支手枪，采购博莱塔手枪的总价比西格绍尔公司的手枪便宜300万美元。曾经输给博莱塔92的 P226 手枪几十年后变成了 P320 夺回位置，于是1985年美军正式选用了博莱塔公司的手枪，至此 M9 手枪正式诞生。就这样，十分优秀的 P226 手枪就因为价格输给了博莱塔92。当然 M9 手枪自然不会是一帆风顺的。1987年 M9 手枪被爆出其套筒有问题，在发射时突然断裂，甚至打伤了射手。这支手枪在此之前已经发射了数万发子弹，所以被认定为寿命终结之后的事故，也没有影响什么训练左手射击的美国海军。但是仅仅几个月之后，海军的一支 M9 手枪也发生了套筒断裂的事故，断掉的半个套筒崩飞了士兵的门牙，而且这支手枪仅仅发射了大约4500发子弹而已，这就显然很不对劲了。于是美军开始着手对已经装备的 M9 手枪进行测试。在测试中，各军种的 M9 手枪均发生了套筒断裂的事故，但是其中绝大部分都是在6000发寿命之后发生的，故认为当时的 M9 手枪是合格的，但是仍需要进一步改进，使用格洛克的美军士兵。但美军很多特殊部队并没有选择使用 M9 手枪，有的选用 P226, 游骑兵和三角洲等士兵选择格洛克等等。后来博莱塔公司开始着手改进 M9 手枪的套筒，在改进完成之后，把改进型的博莱塔 92SBF 手枪重新命名为 92FS 手枪。至此之后， M9 手枪也就没有什么大毛病了。伊拉克战争中的美军，不过紧随其后的海湾战争、伊拉克战争等中东战场，美军手中的 M9 再次开始频繁发生坦克故障。M9 手枪在泥浆测试中抗污物能力也明明表现良好，在盐水浸泡测试中，博莱塔手枪的可靠性也颇为强悍，但是在中东战场上 M9 手枪却屡屡卡壳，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绿色贝雷帽左侧士兵胸前是 M9 手枪，右边那位士兵却用的 M1911。 其实在军武军看来，这有两方面的缘故。其一，就是 M9 手枪采用的是开放性套筒，这种套筒虽然能够有效的减少使用材料，从而降低成本，但是也会导致对于沙尘的不耐受。虽然在泥浆测试中，博莱塔手枪成功通过了测试，但是由于泥浆比较柔软，而沙尘中的沙粒很硬，这就会导致枪膛无法完全闭合，然后导致卡壳。另外，M9 的弹匣被爆出也有质量问题，同样容易因为风沙而发生故障。为此，有许多美军士兵的解决之道是写信给家人或朋友，让他们购买博莱塔公司的原装弹匣寄过来。其二，就是宣传上的问题。由于武器厂商都盯着美国军用手枪这个大单，所以说一旦现役的军用手枪出了什么小毛病，都会被武器厂商控制的媒体无限放大，从而希望能够影响军方。多换几次手枪，
不然的话武器厂商怎么获利呢？当然还有 M1911 死忠粉内心的不甘对 M9 的恶意抹黑。目前美军正在逐渐换装西格绍尔公司的 P320。该枪械已被命名为 M17 手枪。当然任何一款武器装备了美军都逃不过被黑的命运。P320 刚装备美军现在也已经出现各种毛病和反对的声音了。那么就祝愿 M17 手枪好运吧。美军正在换装的西格绍尔 P320 手枪。更多有趣好玩的军事文章、视频、图片、电影、游戏，请关注军武自卫面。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